最近因为方面雨落袂离，分林一寡稻仔拢倒长，最近一期的稻仔要开始收落，有农民是真烦恼，讲雨阁继续落会反应，所以就想要先刮。县政府农业处是呼吁农民上好嘛是要等到9分才通刮。近期受到几啊波大雨影响，有让真侪稻仔拢出现倒去的情形，当地农民就烦恼，所这几天继续落雨，趁着今日天气好转，赶紧来采收稻仔。较紧刮啊，无啊，佫落咧无饭好食啦，你知无？嘛是一定的速度才会刮，无你去互米甲栽你袂好啊。农民表示，部分的农民烦恼，前几天倒去的稻仔，如果佫碰上落雨天，恐惊互仓区积水无法度收割，为了避免发芽导致灾情扩大，才有超收的情形。对此，文管府农业处的呼吁，嘛是要等到一定的湿度才来收割，才袂影响到收入。啊，就惊倒伊，惊倒出芽啊。怕它的稻米会倒伏，所以进行了提早的采收了哈。那我想这边大家都知道，这块对稻米的品质有影响。文管府农业处表示，近期雨势大，造成县内大约200公顷的稻仔倒去，目前还未达到天然灾害救助标准。但如果稻仔抢收，导致稻仔含水量高，嘛影响到粮商和农会收购车的计数。记者从为你报道。